周润发和谢贤都把 TVB 花旦妙千人当女神，但谁都不敢上前搭话。人家说话妙语连珠，谈古论今，精通四国语言。那个吃饭都成问题的年代，人家穿着圣罗兰去剧组跑龙套。他出身书香门第，谈的是史记，看的是徐悲鸿。拿到三观不正的人物就会罢演。蔡少芬说，当年第一次见陈慧珊就莫名的紧张，怕暴露自己没文化的缺陷。本期的菠萝俱乐部就和你聊聊那些学识渊博的 TVB 演员，现在都去向何处？你要问港人七十年代赵雅芝和汪明荃很红吗？他们会告诉你，妙千人在，他们都不行的。狂潮大结局那一天，街上一个人都没有。陈秀珠说，她之所以进 TVB， 完全是为了见妙千人一面。她虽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美女，但饱读诗书，大家闺秀的气质让人一见误终身。周润发说，当年非常迷恋妙千人，但彼此之间差距太大，女方爱阅读、爱艺术和名画。周润发高中没毕业，压根插不上话。谢贤坚信没有他搞不定的女人，为了追妙千人，他上演了所有浪漫。但这个女人面对爱情很理性，即使对方帅气逼人，她也不会放低姿态去迁就谁。妙千人出生在上海名门，父亲不会因为她是女儿身就限制她学这学那。因为育儿理念很开放，妙千人从小思维活跃，看待问题的方式也很超前。为了培养女儿，她上小学的时候就被父亲送到香港的一所贵族学校，身边的人穿着打扮都很讲究。读完小学，父亲便带着她前往瑞士见世面，在那里妙千人掌握了四国语言，说话随意切换，流利程度仿佛在菜场买菜。在中西方文化的融合下，妙千人不仅有书卷气，还有独立的个性。吴家有女初长成，父亲建议她参加港姐选美比赛。据说妙千人一出场就惊艳四座，让赵雅芝危机感满满。评委说，此女子的气质极为罕见，思路清晰的自我介绍，毫不含糊地表达了她学习政治的真相。妙千人进 TVB 很少有朋友，因为大家都感觉她很拽。换句话说，她的气场会让人感觉很自卑。刘德华说，和她拍吻戏只想一次过。这样一位高不可攀的女神会成为谁的新娘？点关注，咱接着往下聊。妙千人和谢贤有过一段时间的暧昧期，但她借着谢贤的名气拍了几部好剧后就和谢贤说拜拜。对此谢贤并不生气，她说能被利用倍感荣幸，因为她可是妙千人呐。这个女人对待爱情很理性，她令周润发着迷，让刘德华不敢直视，最终选择嫁给的人是电影导演王颖。两个人有着共同的兴趣爱好和留学经历，就艺术而言，他们可以称得上是灵魂伴侣，可以哲学，可以风花雪月。影迷们说，妙千人是最聪明的明星，放现在都不为过。结婚后，昔日女神甘愿做家庭主妇，定居美国，过起了自由自在的生活。 TVB 演员不都是实践派，人家有学院派的人物做技术指导，罗冠兰就是其中之一。人家的主业是香港演艺学院的高级讲师，他一生都醉心于戏剧理论和影视表演，学识渊博，为 TVB 艺员训练班理论教学奠定了基础。为此，香港政府还颁给他十大杰出青年奖。他为人低调，从不随意评判别人的演技和艺术创作，和内娱的某些专家完全不同。他告诉学生，进组就要听导演的，导演才是剧组的灵魂，演员不能越界。罗冠兰从小学习就好，一路不费吹灰之力地考上香港浸会大学。在校期间，罗冠兰爱上了舞台剧，出于个人兴趣，毕业后他拒绝留校，远赴英国进修表演，终于考取了东西方戏剧研究院的硕士学位。回港后，他又进入香港大学继续研究表演，内容涉及戏剧表演、戏剧治疗、历史、地理等科目，为日后成为 TVB 表演顾问打下了坚实基础。虽说罗冠兰很少演戏，但人家只要出手，必须是行走的教科书，很多大咖都前来围观，但他还不是最牛的那个。点关注，咱接着往下聊。学识渊博不是说有很高的文凭就能证明你的实力，蒋志光夜大毕业，但在香港谁见了都要叫一声蒋老师。从表演、唱歌再到作曲，他都是妥妥的行家，他的歌声可以和林子祥媲美，可惜他没有大红大紫的星途。1993年他加入 TVB， 演的都是小人物，比如真情里的李天赋，动赌神探里的史高拔，无论是中世间是喜是悲，他都能演得入木三分。其实很多人不知道他还做过副导演，不过蒋老师太低调，什么都不想说，也不喜欢炒作，所以总是戏红人不红。白色强人里他说着一口流利的英文，蒋志光总是会给观众带来惊喜。他的歌相逢何必曾相识在1991年到2000年一直排在粤语歌金曲榜的第八位，可惜才华横溢的蒋老师一直不温不火，难道是被颜值给影响了？有人劝他北上发展，但蒋老师不愿意离开香港，如今60多岁的人了，还要面临被 TVB 裁员的危险，蒋老师确实是娱乐圈里的一股清流呀，你认为呢？评论区聊起来，关注，怕想到 TVB 的时候就真的找不到我咯。